那用你们苗语说我爱你怎么说？想不想学？啊，想学是不是？那我教你们吧，用苗语说我爱你怎么说呢？叫晚上摸。人家家里你说啥呢？每次我一说到这个时候，一般客人都会问我是真的还是假的。我也爱你怎么说呢？我也爱你叫晚上也摸。白天也摸呀、啊、白天也摸也不是苗语啊。你那个是瞎说。我们只有晚上摸，晚上也摸。我爱你叫晚上摸，我也爱你叫晚上也摸。我不爱你怎么说？不摸，晚上不摸，白天摸。我不爱你，听好了，叫晚上自摸。